你要干嘛？我来拯救被孤立的女同事。那我真要谢谢你了。嗨，别客气。你别再看着我了，你再看着我，我饭都吃不下。行。那我问你啊，为什么他们叫你苏妲己？ 因为你长得好看，因为我凶，我很凶，知道不？有多凶？凶给我看看。我不吃你这一套，别浪费时间了。那你说吃哪一套，我改。 Mark，你想干什么？不要那么认真瑞亚。你这。j、嗯、你看我买的这个包，包包好看，好看，好看我，缩小、嗯。 这就是所谓的现实嘴脸啊！以前从来没见过，没见过吗？那就照照镜子，看看你现在的脸。不用照，我也比他们帅。我跟他们不一样。有什么不一样的？不都是来看笑话的吗？我是希望你赢的。 那我真要谢谢你了，但我觉得你赢不了。你这真是左右开弓，自己打自己的脸，还惹得你老大生气呀、啊？我怎么让他生气了？因为你不听话呀、啊。我怎么不听话了？我都没跟他说过话。你看，你看，说了你又不听，听了你又急。我所谓的不听话，根本就不是你老大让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。 而且你做什么压根就不重要。你老大提拔你，不是让你制造麻烦，而是解决麻烦。嗯？怎么，觉得这话不是我说的？对，这话的就不是我说的，他是我们家老爷子说的。虽然他人是混蛋了点儿，但是他话没毛病。哎。 我真希望你赢。小唐，去把新收的邮件给我打印一份出来。 差不多的话，董事长您别看了。 想要打电话要见我的话，直接拒绝吧。是，让王总过来一趟。哪一个王总？明宇。董事长。 来来来，大家都听我说一下啊！我想了想，很多人看帖子只看帖子内容，不看回帖，所以我们光回帖是不够的，我们得给苏小开帖子。对对对，谁说的？苏小，我要用妙笔生花打爆他们！我们不写，咱直接上数据。这儿，苏小的考勤记录还都留着吗？都留着呢，我去找。太好，罗莉，你把苏小做的造价表全都找出来。没问题，我现在就去啊！开干吧！ 朱会计，能不能把苏晓入职前后的年度财务报表发到论坛上？哎呀，这我得问问汪总了。汪总还是不要介入比较好，否则别人会认为我们是汪总指使的。那我想想，要不然这样，我把那些重要的数据都打上码，这样应该可以吧？好，辛苦了，嗯、大家辛苦。 暂时不要让汪总过来了。你也喜欢他、啊？嗯，别的我不敢说，但是他们说他跟董事长您，这也太扯了，我还不清楚吗？ 不是说他在天成不得人心吗？我估计是苏小指使干的。不得人心，怎么可能指使得动呢？那就是汪洋，一定是他。不可能是汪洋。董事长抢了他的人，他心里怨气大着呢。更何况这件事情，关系到所有天字号的利益，他就是跟苏小的交情再好，也只能站在黄丽玲这一头。 如果是天成这帮人自发的，那就麻烦了。嗨，不过是一群虾兵蟹将罢了。这叫民意。 相信我，我相信。昨天是我不好，我太担心他了，你别怪我。不怪你，我一点都不怪。你。 哦哦，怎么了？哦哦，想喝水是吗？哥，嗯叔，舅，小小来看你。

固定他的双腿。第七五毫克。好，第七饭五毫克。 一个正常人忽然中风，会有种生不如死的感觉，说话不利索，走路不利索，需要一个心理调试的阶段。这个阶段特别需要亲人的安慰与陪伴，不能再受任何刺激，否则可能会造成二次中风。知道了，谢,谢医生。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会变成这个样子。 我要是知道，我不会来的。你好好照顾你舅舅，我先回去了。 他那么恨你啊？我也不知道。那你到底对他做什么了？他们怀疑我就算了，你不能怀疑我啊！我能对他做什么呢？你认为我能对他做什么？我……就因为他中风瘫在了床上，就一定是我造成？我对他做了什么？这世界怎么了？啊，这是。 小小，小小，我我我我错了，我嘴太笨了，我我不是怀疑你，小小，你开门吧，好不好？你你知道我的，我就是过嘴不过脑，我我我我我没那个意思，小小，小小，小小，我真的错了，小，小小，小小，你你这样我很担心啊，小小。 小小，小小，我我真的不是那个意思，你相信我，我我，哎呀我，小小，对不起对不起，小小，小小，你别哭了，你这你这。 我想想啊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姐，没事，老妹，不怪你。对不起，是我自己心里堵得慌。我要是真做什么，我也就认了。问题是，我什么也没做啊，我怎么就成了千夫所指了？ 对不起，小小。我跟你道这个歉，不是因为别的什么，是因为我真的刚刚才意识到，你承受了这么大的压力，但作为你的好朋友，我竟然刚刚才意识到，我真的觉得。